大家好啊，我杨冠华今日郑重地向各位报告，我决定以香港时事评论员参选人身份投入2024年台湾省长大选，请投我神圣一票，我的竞选号码是11号。因为忙碌于台湾省的选举，今晚是没有直播的，多谢大家支持，听晚见，多谢了。